好，那下边的话呢，咱们就看看该如何呢去定义工具啊。这儿呢，我们主要呢有2种方式啊。先看第一种，不使用圈 to 装饰器的方式如何实现啊？那回到咱们这个代码层面啊，首先新建一个 Jupyter Notebook 啊，不使用它的这个方式，我们去定义工具。好，那我们把这个标题呢也 Ctrl+C 一下啊，回车，回过来，我们首先呢把这个标题呢咱们加上啊。首先呢，咱们举一个例子啊，举个例子，行，那下边我们去写这个代码。我说呀，首先我来定一个函数啊，比如说呢叫 get weather，这里边我们传一个 city 啊，是一个字符串类型，这里边呢我们就简单的写一个 return 啊，不去设计非常复杂的这个函数体了，这儿呢我们就直接呢把这个 city 呢也带上啊，说呢叫天气晴朗，没问题。好了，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要把这个函数绑定到具体的一个模型上，我们看这个模型调用的时候呢，是不是能够识别出来？好，那既然呢需要模型，提前呢咱们需要呢去进行模型的一个初始化啊，这呢大家都比较熟悉了，咱们就直接呢把这个代码就粘过来啊，这个我们称为呢叫模型的初始化啊 ，OK， 然后呢接下来我们就定义这个具体的函数，声明一个函数，注意这个函数呢当前啊，其实咱们还不能完全称之为是一个工具，哈哈，因为呢我们后边呢有个操作啊，这个操作完以后呢，它才其实真正意义上呢变成是一个工具了，对应的就是我们的第3步，说呢将这个函数。将函数呢，我们说绑定在这个模型上啊，这儿呢我们就直接使用这个 model 点我们叫band tools 啊，既然是 tools 了，就是个列表啊，只不过呢当前咱们只有这样的一个函数是吧？好，这就绑定了。绑定完以后的话呢，注意这块大家一定要去接收一下这个返回值啊，你不能还拿着我们这个 model 呢去操作啊，叫 model with tools。行，那这个呢就是绑定了工具以后的模型啊，拿着它呢我们去做具体的调用。调用啊，点儿，我们去 invoke 一下，这里边呢，咱们就简单写个字符串了，比如说北京的天气，怎么样？好，那这块呢，我们去接收一个响应啊 ，response，没问题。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响应呢给它打印一下啊 ，print。那为了让这个打印的格式呢更友好，我们还是使用一下这个睿智库。print 一下，然后呢 as 一下啊 print， 行，然后这块我们加一个2，好，然后呢我们直接右键呢 run 一下。那么稍等了一点时间之后呢，大家看到我们在这个打印的这个结构里边有个 toCourse， 然后这块呢你发现呢确实我们要调用这样的一个函数，对吧？注意这时候咱们没有真正的意义上去调用，只是说呢我们要识别出来这个函数要去调用。行，那就说明咱们当前这个工具的声明啊，或者叫函数的声明是 OK 的啊，没问题的。啊，那我们这节啊主要就讲，在这个基础上，我们如何呢让它更友好。我们当前这个能调是吧？它也比较简单。那我们要遇到一些复杂需求的话呢，那是不是就有可能呢识别不出来了呀？那我们这节呢主要讲的就是这个事儿。好，那么具体该如何呢去声明它的内部细节呀？咱们回到这个课件层面啊，就是我们接下来要讲的这个部分。行，那么再回来，我们在这儿呢去写一个这个第2节是吧？我们要讲的就是这个事儿。好，这个明确以后呢，下边的话呢，我们就看看如何去实现。啊，那么首先啊，咱们先带着大家呢去了解一个函数，这个函数呢叫做 convert 啊 to OpenAI 啊 to 啊，这是一个函数，这个函数其实我们在上面这个调用过程当中啊，我说咱们已经调用过了，怎么讲啊？这个呢，我这么着啊，我把这个代码呢 Ctrl+C 一下，我放到一个具体的咱们的 Python 文件里，我也叫02了，叫啥呢？叫这个 to invoke 啊，它的一个测试。好，那我们把这个代码呢给它粘过来。我们在这儿呢有一个绑定的行为，对吧？我这儿呢给它加一个断点，然后右键呢我去 debug。那我们稍等。当出现这个界面的时候，那意味着我们这代码呢已经执行到这一行了，对吧？然后呢我们就点一下这叫 step into，然后呢我们再接着呢叫 step over 啊，接着往后走。大家看到我们是不是就执行了一个叫 convert to OpenAI to？你看这个名字就是转化成 OpenAI 这样一种规范的工具，那么这儿呢，我们看到这儿就完全可以了啊，咱就结束了。想说的点是什么呢？就是回过来，咱们刚才提到了说，当前上面呢是一个，我们说呢是不是一个具体的函数是吧？那凭啥这个函数我们后边绑定以后呢，调用的时候就能识别呢？其实我们在这一行代码执行完以后，它已经把这个函数呢相当于理解为就是一个工具了，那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这样的一个行为。
所以呢，回过来我们这儿呢，你看有一句话说呢，在执行这个 bind tools 的时候，底层最终会调用这样一个函数去生成工具的一个描述，然后呢，我们模型呢再去调用这个具体的invoke 的时候，然后看看是不是要匹配具体的这个工具。这个大家注意一下这个事儿啊。所以 Ctrl C 回过来，咱们呢，我把这个说明这个事儿呢，咱们就给它粘到这个下边。好，那么接下来的话呢，咱们就把上边的这样的一个函数是吧？我 Ctrl C 一下，咱们拿过来啊，这呢我就这个声明就去掉吧。它呢，我们直接呢去调一下啊，你不是这个底层会调吗？咱们直接呢给它去调一下，叫 convert to OpenAI 的to 是不是就它呀？然后在这里边呢，我们去把这个 get weather 呢给它写上，这个直接写上它就行。然后呢，我们针对这个结果呢，咱去做一个 print。咱们打印一下它。为了让这个格式更友好呢，咱们叫 rprint。就这么着啊。然后右键呢直接 run 一下。好，大家看到是不是报错了？说这个没有被定义啊。那把光标呢往这一放，这呢是不是提到它声明呢所在的这样的一个包？我们 Ctrl C 一下，在这儿 from 它，然后呢import 然后这个convert to OpenAI to 行，右键呢我们再去 run， 这就出来了。大家能看到这儿呢就展示出来了我们当前针对于这个工具的一个说明情况。它呢是一个函数，然后名字呢叫 get weather 它的描述目前是没有的。它的参数情况里边呢提到了有个 city， 是个 string 类型的required 这写的是一个 city， 就是我们当前这个参数呢是必须要进行赋值的它的类型这是个 object。大家呢如果在这看不方便，你可以回到咱们这个课件层面，我这呢相当于做了一个优化。这里边的话呢，我们稍微提一下尤其呢是这个叫 parameters， 这儿呢对应的就是我们当前的这个工具它的形参形参的类型。这个呢就是当前有哪些参数呢是必须在调用时候进行赋值的，当前只有一个 ct 变量。然后再下边这个 type 呢叫 object， 它呢对应的值呢你看很多样。那 object 呢代表的叫对象就是当前咱们这个结构它其实呢是不是一个 JSON 对象没问题行，大家稍微理解这个参数的一个意思。好，那这个说完以后的话呢，咱们下边呢就是针对于上面定义的这样的一个工具，我们看如何给它去丰富的提供一些描述，然后我们就通过这个函数呢做一个观察就可以了。好，那我们具体描述之前呢，大家你再看我课件里边有个问题，说为什么不使用这个装饰器的方式进行修饰的函数也可以理解为是个工具呢？大家呢可能看到一些书或者一些这个课程。他在讲解的时候呢，就提到了说，我们定义工具的话呢，大家最方便的方式就是使用这个圈 to 装饰器的方式。那你现在发现呢，不使用这个装饰器，发现也可以，这个事儿怎么理解？其实这个主要原因是因为这个底层源码有一个这样的支持我就不直接看了，我把它粘出来了。大家你看，我们对应的是一个函数就好比是咱们刚才这里边的这个函数一样。那么这个函数呢，它先判断一下你是否相当于呢是当前这个结构的一个实例凡是呢我们使用这个圈 to 装饰器的方式进行修饰的话呢，就相当于是它的一个实例了。好，那你既然是个它的实例，它就会调这一行代码有一个这个 format 格式化这个工具调用的一个事情。然后呢，如果你要上边不满足，那就执行到这儿了。那其实咱们刚才的这种不使用装饰器的方式就是走的这一条。走的这条，你发现呢，它是不是最后也给我们转化成对应的一个工具了？也就是说，不管你是否声明这个圈 to 这样的装饰器的方式，我们其实最终都会把它转化成对应的工具那我就想，为什么它会有这样的设置？那有可能我想了一个理由，就是很多这个程序员在编写工具的时候呢，有可能一不小心就把这个装饰器的这个注释给忘了是吧？忘了加的话呢，你发现呢底层为了维持这个健壮性，它呢也满足工具的一个定义大家可以这样的去体会一下。好，那么这个说完以后的话呢，下边咱们就具体来看看如何在我们刚才讲的这个基础上呢去做一些丰富然后下边我们写这个2.2，我们先看这个 description 它的一个说明。那我们把刚才的这个需求 Ctrl C 一下，直接拿过来。大家看到我们刚才呢在运行的时候呢，是不是没有关于当前这个工具的任何说明？那我们就可以呢去加这个加呢是非常必要的，因为我们为了让这个模型更好的去识别不同的工具，那我们都得有一个具体的说明这儿呢我们是使用的3个双引号来表示的直接回车一下。注意它默认生成的这个呢我们就不要了，自己呢来去写这个工具是干什么用的呢？我们说呢是查询这个城市的天气。
好，这个呢就写完了。然后我们右键呢直接 run 一下，大家看到这个时候呢是不是就加上了我们的这个 description， 对吧？这个呢是非常简单的一个说明，就是这个事儿啊。那么要求大家呢再去定义工具的时候呢，必须都得加上一个这样的一个说明。当然了，我们后边讲这个装饰器的时候呢，还有其他的实现方式啊。如果我们使用这个 docstring 的话呢，大家一定要给它写上。好，这呢就是关于它的这个说明情况。然后接着我们再来看下边这个呢叫做参数说明。再回过来，我们这儿呢再去新建一个2.3，参数说明。这个啥意思？来，我们把上边这个还是 Ctrl+C 给它拿过来。这个参数的话呢，在我们当前这里边是不是只有一个 CT 啊？好，然后呢，我们在这个位置咱们呢就可以考虑呢对这个 CT 呢进行个描述。你比如说我们这个工具呢里边好几个参数，那大模型呢再去调的时候呢，它咋知道哪个参数哪个实参给哪个形参去赋值啊？所以呢，我们有必要呢，是不是把这个参数也要描述一下，是吧？那怎么描述呢？大家看到我们课件里边呢给出来了不同的标准，比如说谷歌风格的 docstring 这里有2个链接，还有 Python 的这个 docstring 的一个通用约定的一个情况。把这3链接呢打开以后就是我这里边提供好的这3个链接。好，那么这个链接的话呢，大家你往后走的话呢，你会看到呢，以第一个链接为例它呢会写清楚当前这样的一个工具，我们定义的时候呢，大家在这里边呢，是不是可以去写这个叫 args、returns、resist 是吧？这呢就抛异常相关的这个情况，它的这个格式就是我们现在要学习的格式。我们对应第2个链接其实也是一样这个你从上往下这块看的话呢，你看在这儿是不是也有关于我们整个这个工具的一个说明，然后呢参数的说明有2个呢就是上下写，然后冒号，然后下边是 returns。没问题是吧？好，那么这个 Python 的这种写法的话呢，大家呢如果打开我们这个文档你看的话呢，它是这样来声明的。注意，这是不推荐大家用的，你就按照我们刚才说的这个谷歌的这个风格呢去写。好，这个清楚以后呢，回到代码层面，我们在这个位置我就可以写上叫 args 是吧？冒号一下，我这呢是不是只有个 CT？再去冒号，这个我们叫具体的程式。行，那我们就写完了这个 returns 呢，我们暂且先不写，走起来。大家看，这个时候的话呢，你会发现呢，在我们这个 CT 这个里边，是不是加了一个描述信息，叫做 description？我们在上边这块呢，你发现呢，是不是没有啊？这个大家注意一下。这儿呢，就是我们针对于具体这个变量咱们这块呢给它加的一个描述。好，这儿呢是一个标准的写法。那么有的小伙伴可能在写的时候，你看我这样写，我把这个换行呢去掉了，再去执行，你发现呢，也没报错。但是呢，你细看一下。我们这个 CT 里边是不是没有描述，而是把它看作是我们对于当前工具的一个描述了，所以这个写法呢，注意是错误的一定要有这样的一个换行其次的话呢，比如我们这个 A 我改成是这个小写 a 了，你看我们再去运行，是不是也是不对的呀？所以这里边要求是非常严格的甚至呢，你比如我们这个符号，咱们是一个英文格式下的一个冒号我改成中文格式了，那我们再去运行，你看这时候呢是不是也不对这些点呢，大家都需要呢去小心英文格式下的冒号。好，这是一个参数。然后呢，如果在这个基础上呢，大家想把这个 return 返回值也加上，那就写上叫 returns 是吧？冒号一下。然后这儿呢是我们叫返回这个城市的这个天气，这样写一下。好，那这块我们再去运行。只不过这块呢没有显示出来这个信息而已这个格式呢，如果写按照我们刚才看到这个信息，是不是就得这样的去处理OK， 好，这个呢我们就说清楚了然后这个说完以后呢，大家可以看一下咱们对应的这个课件下边这块呢有一个补充的说明。我们再去写这个 docstring 的时候呢，大家不能写的特别模糊说做一些事情这个跟没说一样是吧？这个是不对的。清晰的描述，完整的格式呢就是这样子来进行这个处理。好，这个事呢咱们就说完了。然后下边咱们看这个叫参数类型的说明回过来，接着是不是该 2.4 了 Ctrl F12 没问题是吧？叫参数类型的说明。来，把上边这个呢 Ctrl C 拿过来。这个参数类型在我们这个里边呢，就是 CT 的类型是 str， 就是 string 类型。那我们当前这个代码呢一执行，大家呢在这个位置是不是非常明确的能够看到是吧？好，那么我这样先写一个例子咱们把这个事儿呢暂且呢都给它删掉。只有一个关于当前工具的说明，然后我把这个呢给它去掉，然后我们右键呢去 run 一下，查询城市的天气CT 里边呢，大家发现呢没有类型了，咱们也没有关于它的一个描述，是不是就这样处理了？
那至少呢是不是当前没问题，也没报错，是吧？好，这儿呢是 OK 的，这儿呢我写成个叫举例1，这儿呢是一个正确的，然后呢你就知道我下边要写是不是就是一个错误的了啊？举例2。行，我把这个代码呢粘过来，大家看，我们这里边呢没有写明它的类型，但是呢我在下边呢写明它的这个描述信息了，这个我们叫 city， 这个呢就是具体的这个城市，在这块没有类型，这块有描述信息的情况下呢，一运行，大家你发现呢它挂了，它这个错误了，这边看看错误信息，说呢我们这个arg 哈，就是我们这有一个参数，它呢在 docstring 里边写了，但是没有在我们这个函数这个声明当中看到。言外之意就是我们这里边必须要描述出它的一个类型，就是我们写如下的这个代码呢，这个运行会报错，这儿呢我们就写个这个具体的要求，说呢如果在这个docstring 中声明了变量的或者叫这个参数的描述则必须在函数声明处指明这个参数的这个类型。这儿呢就大家需要注意一下的问题啊。好，那么这个事儿呢咱们就说清楚了。这个清楚以后呢，咱们接着再往下看。咱们说一下这个叫参数默认值的一个说明。这个大家呢就别这样写了，是吧？我们就 clean 一下啊。好，然后呢我们走到下边这个2.5 参数默认值的一个说明。还是把上面这个 Ctrl+C 咱们拿过来以后的话呢，参数默认值大家呢学 Python 呢都知道，我们在这个位置呢加上 ITR 是吧？在这个基础上呢，我们是不是再等一个？比如说我就写个叫北京写个拼音也行。这个写完以后，我们再去右键 run 一下，大家看到这个结果呢是不是也没什么问题？这儿呢有个 default 字段那相较于我们前面没有加的话呢，大家其实会发现呢少一个东西了少啥了？你看这个呢叫 properties， 就是我们对应的这个参数信息真的是具体的整体的是一个JSON 对象，是不是？我们上面这块呢在调用的时候呢，大家发现还有一个呢叫做required 是吧？required 就是我们需要呢给这个参数呢进行赋值当我们发现呢给了它默认值以后呢，这个 required 这个参数呢它就不是必须的了我们在这儿也可以稍微的说明一下，说一旦我们这个参数呢设置了这个默认值则这个打印的结果中的requires 是吧？里边就不包含它了require 的打印结果中的 require 的这个字段中就不再包含此参数。好，那这个呢咱就说清楚了。这儿呢是举的一个例子。那我们接着呢，在这个基础上我们再去举一个例子其实也很好理解。这个叫一个举例2好，整个代码。那我们这儿呢是有一个默认值，那加个没有默认值的，比如我们来个 dt 就我们具体的这样一个时间我这呢叫也是字符串类型，然后这儿呢是不是得补一个呀？这个叫 dt，我们称为呢叫时间，就是你具体的是哪一天的这个天气怎么样，我就写个它。好，那这时候我们再去右键 run 的时候，大家你会发现呢，我们这个 required 里边是不是只有 dt， 是吧？这也很好理解。上面这个你看都没问题，是吧？好，那这样的话呢，咱们就把这种不使用装饰器的方式呢，其实基本上就讲清楚了。那么一般呢，大家在定义的时候呢，需要指明参数具体的类型，可以有默认值，然后呢下边呢 docstring 来进行我们对函数的描述，这是必须的。然后下边呢加上具体的参数的一些描述信息，就是这样个情况。好，然后大家下来的话呢，可以把这个事儿呢稍微的也练一练